大家好，我是拿岩，欢迎来到科技美学。在本期节目当中呢，我们会为大家介绍魅族在最近半年连续推出的4款手机产品，来看一看它们当中哪一款更适合你。从2014年9月份的开学季一直到年中的购物季，魅族连续不断的新机推出和微博上的撕逼爆料使得魅族的新品在大半年当中保持了较高的关注度。相对于同价位的竞争对手们魅族这4款新机呢，不论是从设计、配置还是系统体验方面，都给人以高性价比的感觉。那么同样一个品牌的4款产品，在不同定位上究竟给我们怎样的感受呢？来看我们的测试。包装上4台机器的风格完全一致都采用了类似书页式的 CD 专辑包装设计，并没有抛弃魅族包装上浓郁的音乐风格。魅族在设计上的传承性使其每一代产品都有极高的辨识度4台机器摆在一起，除了机身颜色上的不同，设计语言都是典型的魅族式。正面看呢，除了 MX4 的白色面板以及 Pro 的实体按键之外呢，其他基本相同。四周一样的大弧面倒角，顶部一样的孔位布局，都可以辨识出属于魅族机的家族脸谱。由于 MX4 和 MX4 Pro 呢都使用了屏幕点胶所以边框上都可以看出明显的固化胶水那魅蓝系列呢，则是一体后壳延伸上来的包边。边框的点胶的目的呢，主要是为了屏幕的安全，降低碎屏的几率，增加密闭性。但是呢，由于点胶毕竟是柔性的物质并不坚固，那受到挤压或者剐蹭之后呢，容易出现损伤，并且一触损伤之后会迅速扩大。比如我们手上这一台 Pro， 在左上角出现点胶翘起之后呢，在使用中胶条断裂，露出的缝隙呢，可以明显看到屏幕下的金属中块了。那如果大家准备购入 Pro， 那我们建议你仔细检查点胶是否均匀。回过头来在机身中框细节方面呢，由于采用一体化注塑工艺，那魅蓝系列中框工艺看上去更加的简单塑料包边从后面延伸到前面板的边缘。那 MX4 呢 ，MX4 Pro 呢，对于金属边框的边缘则是 CNC 的切削，更凸显金属的光泽。从背面看来呢，人眼在魅蓝系列上会独钟于聚碳酸酯在高光下呈现的陶瓷质感，而魅族 MX4 和 MX4 Pro 呢，往往会让人在视觉上营造一层金属科技意味。机身四周的铝合金中框切边也非常的抢眼，给人一种旗舰手机所该有的科技感，这也是最近2年流行的设计。但是贝壳呢是塑料可开启的后盖，那手感上呢和金属还是相去甚远的。魅蓝系列边框上的卡槽呢，绝对是外观上最大的槽点那上手过的几台机器呢，都有出现了松动或者明显的凸起。那这部分的细节做工是比较粗糙。如果你是完美主义者呢，那我们建议你去实体店挑选。接下来呢，继续看手感体验。握持感方面呢，三者都由于采用了一样的造型大弧度的边角，圆润的后背，那握起来呢都是减肥皂的感觉不过呢，表面触感还是稍有不同。MX4 和 MX4 Pro 的铝合金边框以及切边加上磨砂的后盖，握起来呢比较有金属感。而魅蓝呢，则是光滑的高级塑料摸起来呢和 iPhone 5C 的感觉极为相似油嫩光滑。那至于哪个爽呢，还得看你个人的口味最后呢，要提一下，魅族这一代机器呢，白色的版本和黑色的版本在外观上完全就是2台机器。白色版本的屏幕黑边对比市面上任何白色前面板的机器呢都要小，不管是 iPhone、锤子、华为等等那我们来和老对手小米4放在一起对比，两者的差别是相当明显的。魅族的白色面板工艺和实际呈现出的效果，在过去1年众多的机型当中是我最喜欢的。但是缺点呢，也不得不说，那就是点胶的问题。在使用较长一段时间之后呢，白色面板周围的点胶很容易脏，并且难于清洗视觉上呢还是比较难以接受的。所以白色控你们要注意对于魅族手机，你的爱与纠结都在这边框的几毫米当中了。
和 MX4 以及 Pro 的金属工艺路线不同，在定价更低的魅蓝系列上，一体式包裹的聚碳酸酯外壳成功还魂了 iPhone 5C 的质感。在千元手机普遍外观工模、手感同质化的环境下呢，魅蓝系列凭借着继承魅族旗舰机的设计语言基础上，借助魅族 5C 的手感，成功在千元机中用外观颜值形成了自己的优势特点。最后呢，应该说不论是定位在1000元的魅蓝系列，还是定价更高的 MX4 以及 MX Pro 呢，魅族在设计方面都给人的感觉愈加成熟啊。不过我们也必须看到呢，之前所出现的点胶方面的问题也提醒了魅族，在产能的压力面前呢，品控是不能忽视的问题。在2010年的时候呢，苹果的 iPhone 4首次将视网膜屏幕的概念引入到了智能手机当中，而2014年是 2K 级别分辨率屏幕的发展元年啊。那越来越高的屏幕分辨率呢，正在挑战甚至超越我们人眼的感受。那屏幕呢，作为智能手机除了 SoC 主板之外啊，成本最高的一个部件，其实在很大程度上呢，决定了一款手机的不同定位。当然了，随着硬件的成熟以及快速迭代啊，那么屏幕部分的成本也在大幅度的降低。那这一次我们就看到魅蓝系列所搭载的 1080p 分辨率的屏幕，将全高清的概念第一次引入到了1000元机时代。那么在这几款不同定位的产品当中呢，它们的屏幕区别有多大呢？来看我们的测试。在纯色对比当中，在最高亮度下 MX4 是最纯最艳，其他两者呢都会有一点偏。在白色图的显示上啊，中间那台云 OS 版本的 MX4 啊是有明显偏红的情况，而魅蓝系列和 MX Pro 呢都比较正常。单纯看呢，白色图可能会感受不明显啊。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实际使用中显示白色背景到底是什么样子。在最高亮度下，我们分别点开三者的设置界面，可以看出云 OS 版本的 MX4 呢明显偏红一些，而魅蓝系列呢微微偏黄， MX Pro 呢看起来比较白。而当我们压低拍摄相机的感光度的时候呢，这种差别会显示得更加直观明显。纯黑显示中，魅蓝系列则体现出了成本上的劣势啊，对比度非常低，补光呢也不够均匀。那 MX 底部呢有2个漏光点比较明显一些，而 MX Pro 的黑色显示是三者当中最好的，布光非常的均匀。至于屏幕左侧那条亮线呢，与屏幕本身无关啊。还记得在上一个外观环节里面点胶断裂的问题吗？那当点胶有一处破损之后呢，周围部分也更加容易损坏。在可视角的表现当中呢，由于魅蓝系列的 GFF 全贴合结构啊，在斜45度角度，魅蓝系列的偏白会比较明显。那即使对比同级别的其他品牌1000元机，也是处于劣势的。而 MX4 呢，也会有一点点泛白，不过没那么明显啊。至于 MX Pro 则仍旧表现最好。好了，应该说呢，作为最能体现硬件成本的地方啊，魅族的3款不同定位的手机，它们的屏幕也有着不同的表现。在亮度、对比度、可视角度、色彩调教等方面呢，魅族的 MX Pro 作为旗舰机型有着比较明显的优势。而 MX4 呢，在2000元价位应该说表现的中规中矩，是正常的水平。那至于魅蓝系列呢，除了分辨率比较良心之外啊，其他方面比如画面的通透度以及可视角度等方面，与同样级别的1000元手机相比呢，就没什么优势了。那魅族的老对手小米啊，所推出的1000元机红米系列之所以取得了巨大的成功，除了高性价比和没节操的营销之外啊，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米 UI。 那魅族和小米一样啊，优秀的 Flyme 在1000元机价位优势尽显。而2014年在黄章复出之后呢， Flyme 的风格也发生了转变，不再像之前那么高冷的说就这么用，不喜欢就而是更加亲切的对用户说，哎呦，你喜欢这个功能啊，好，我们马上就加。所以呢，从 Flyme 4.0 开始啊，魅族变得更加开放，不过呢，并没有丢掉以往的风格和调性啊。好，那我们下面就从 4.0 开始的几个版本分别为大家来体验。首先是硬件上带来的区别，由于 MX 和魅蓝系列呢都是魅族经典的小圆圈和 Home 键，所以呢对应的手势功能也完全一样。
MX4 Pro 的指纹识别 Home 键呢，则把上滑返回替换成了轻触，按下才是 Home 键。那一键多功能啊，也是魅族一直以来设计思路，在 MX4 上面呢达到了极致。习惯之后呢，会有非常高的操作效率，也是目前市面上单体按键功能最多的。系统上啊，三者的区别呢，也就是 Flyme 4版本上的区别了。后发布的 MX4 Pro 是 4.1 版本啊，魅蓝系列是 4.2。两者和之前 4.0 区别最明显的就是新增的功能 Pro 发布会上的那枚悬浮球。和华为的悬浮按钮啊，与中兴的屏幕助手啊都不同啊 ，Flyme 的悬浮球功能更加的简洁，更实用。其中双击全局下拉悬停更是秒杀功能丰富的第三方悬浮插件了。不过在最近一段时间的使用当中呢，我用悬浮球的情况啊，也就只是在需要下拉悬停的时候才会用到。那如果把这个全局下拉整合到双击 Home 当中啊，无疑会和底部的按钮手势操作更加连贯一些，也更利于盲操作，不需要你特意在屏幕上寻找那枚悬浮球了。状态栏显示网速最初呢是由MIUI 兴起，后来呢很多定制的 UI 和第三方 ROM 都在系统当中加入了这一个小功能，让用户实时的监看网速，很是实用啊。甚至很多不支持此功能的用户呢，也会装一个 Xpose 的模块来实现。而 Flyme 在 4.1 版本之后，也终于新增了这个不用还好啊，一用就会有粘性的小功能。如今手机上遍地都是扁平抽象的应用图标，而这些图标呢，对于壁纸的要求也越来越挑剔啊。而桌面的美感很大程度上反映了一个系统的颜值。那老罗呢，为了用户在使用当中保持锤子的 OS 的逼格啊，在桌面上是不允许用户随意更改壁纸的。而扁平化的图标呢，要想保持视觉上、设计上的一致性，在壁纸的选择上，模糊是最常用的，用景深概念来突出焦点的内容。而在锁屏上，壁纸要求就比较低了。在 Flyme 4.1 上新增的动态模糊，可以很好的把锁屏桌面上的壁纸选择的自由度与桌面上的视觉美感一致的矛盾平衡。Flyme 4.1 版本之后啊，魅族把 Smart Bar 的后退 bar 彻底去掉了。底栏的三角形后退按钮呢，也不再霸道的占据一块底栏，甚至呢，在其他有功能的底栏上，后退按钮也不再出现了。那返回功能呢，则是通过 Home 键或悬浮球手势来实现。至于网上传言啊，魅蓝系列的系统流畅度优于 MX Pro 的情况呢，经过我们大量的对比，发现确实存在啊。在一些应用的开启、退出、加载的时候，魅蓝系列确实快那么一点点。而且在稳定性上呢，目前 MX Pro 也要差一点啊，时不时的应用没有响应啊。当然了，这些流畅性的问题呢，只体现在系统层级上。而在游戏当中 ，MX Pro 的高配置性能优势还是比较大的。好了，那经过这段时间的体验感受呢，除了 MX Pro 的实体 Home 按键、指纹识别操作方面有一些不同之外啊，四台机器的 Flyme 系统呢是非常的接近啊，一贯的魅族操作的风格，在 MX4 和 MX4 Pro 上面呢，不论是流畅性还是系统体验的完整性方面，都符合我们的预期。而在魅蓝系列上呢，则显得有一些不太一样了。我们放眼1000元机价位，除了红米之外，其他厂商在生态系统建设方面呢，就没有这么成熟。那客观上呢，也正是因为这方面的原因啊，当小米和魅族两家做1000元机的时候，才会得到市场如此高的关注度。毕竟，当一个完整的生态系统放到1000元机的价位上的时候，那利润点就不再只是那个高性价比的硬件了。怎样才能加入科技美学的公众微信呢？我们打开微信，选择通讯录，点开订阅号，点击右上角的加号，在查找公众号的框中呢，输入科技美学，看到那个熟悉的图标了吗？点击就可以加入进来了。如果你不嫌烦的话呢，还可以将科技美学的账号添加到你的桌面。在科技美学的公众微信账号呢，有关数码的任何问题，你都可以向我提问。每天呢，我都会以语音的形式回答大家的问题。在魅族的前几代产品当中呢，影像系统一直都不算是最强项啊，直到魅族的 MX3 开始呢，才逐渐的追了上来。而 MX4 2000万影像系统的发布啊，更是让像素党们扬眉吐气啊。
那看样张之前呢，我们还是来介绍一下3台机器的拍照硬件啊。那魅蓝系列呢，由于成本控制，采用的是三星的1300万像素的 CMOS， 而 MX4 和 MX Pro 呢，都是大法的2000万像素的大底传感器啊。那么这两个不同上游硬件厂商的传感器，在这3款产品上会有哪些不同的表现呢？我们拿样张来分析。第一组样张，三者色温呢区别非常明显啊，魅蓝系列偏蓝偏冷。而 MX 呢相对正常一些，有点 iPhone 的感觉。MX Pro 呢虽然亮度比较高，但色温黄的把霾拍成了沙尘暴啊。在这组样张当中，魅蓝系列和 MX 的白平衡比较接近一些，不过魅蓝系列的亮度更高，而 MX Pro 呢依旧是最暖最亮的。放大中间垃圾桶的细节，锐度最低的是 MX 的2000万，而其次是1300万的魅蓝系列，最锐利丰富的还是 MX Pro。在逆光的环境上，3台机器的区别也非常的明显。首先呢 ，MX4 的白平衡开始偏短了，魅蓝呢依旧浮动不大。其次 ，MX 和魅蓝系列对于亮光处的光线控制做得相对要好一些，而 MX Pro 呢则过曝的非常严重了。比如照片右边的树啊，魅蓝系列和 MX 呢虽然依旧过曝啊，但是还是可以看清，而 MX Pro 呢则亮瞎眼的惨白一片啊，就算你用 PS 也救不回来的。最后呢，抗眩光的表现上 Pro 总算是争了一口气啊，而魅蓝系列所使用的三星的1300万像素的 CMOS， 那紫边比较严重啊，而且范围也是最大的。当然，这也受限于其镜头成本，而 MX4 和 Pro 的表现则差不多。再来一组远景的样张，从亮度上看呢，魅蓝系列 MX4 和 MX Pro 呢是依次减少。那魅蓝系列看上去是阴天 ，MX 呢看上去是霾，而 MX Pro 呢则是阴暗的沙尘暴了。北京的阴霾天呢，对于相机的影像系统影响是非常大的，像白平衡啊、色彩还原等方面啊，都是很大的考验。那也更能看出手机之间的差别。不过呢，为了还原更多的场景，我们特地又等了几天，在天气晴朗、户外条件比较好的情况下呢，再次进行测试，来看我们的样张。在这组样张当中呢，魅蓝系列整体亮度是最高的，而 MX 呢是压得最暗，而色温呢还是倾向性的偏暖啊，只是没有之前阴霾天暖的那么夸张。再换一组啊，在蓝色天空的色彩倾向上呢，魅蓝系列有三星摄像头的味道啊，看起来呢比较偏蓝，而 MX 和 MX Pro 呢，由于侧光偏向于天空，都压得有点暗了，而且 Pro 的天空蓝色有一些宝蓝的感觉。放大远处看牌子的细节，那 MX 的2000万啊，终于争了一口气。不过呢，比起 Pro 还是略逊一筹。在这组色彩上呢，更进一步说明之前的情况并不是个例啊。而且呢 ，Pro 大楼左边明显是一坨红。不过呢，由于大底啊加上40的 ISO， 放大后呢，在画面纯净度上 ，MX Pro 的样张显得非常的干净，而魅蓝系列以及 MX 的100多的 ISO 啊，就明显有些噪点了。好了，我们总结一下白天的情况啊，在色彩还原、白平衡和曝光控制方面呢，魅蓝系列表现得不错，而 MX Pro 呢，则在画面的解析力以及噪点控制方面呢，有着比较明显的优势。白天的表现啊不太争气，那么夜晚表现的怎么样呢？我们继续往下看。第一组夜景样张 MX Pro 呢，就让我们吃了一惊啊，画面亮度暗到没朋友啊。在开始呢，以为是打开的姿势不对，但是我们关闭相机进行调整之后呢，自动测光、自动对焦的情况下，举起来再拍摄，仍旧如此啊。那这样的测光调校和白天简直就是180度的逆转啊！在这3台机器当中呢 ，MX4 的整体亮度和暗部细节反倒是最好的。而在另一个场景当中呢，MX Pro 的问题同样非常明显啊，画面左侧基本看不出有道路，那中间的绿化呢是黑成了一坨。在白平衡调教上呢，魅蓝系列要相对真实一些，而 MX 呢则有点荧光灯的偏蓝。MX Pro 的实在是好，我们再换一组样张。魅蓝系列呢和 MX 的亮度相当，不过由于 CMOS 更小啊，为了达到一样的曝光，魅蓝系列的 ISO 也比 MX 更高一些，带来的问题呢就是细节噪点更多，纯净度不如 MX。至于 MX Pro 呢，我觉得它已经放弃治疗了。而且我们发现呢 Pro 的样张当中布满了红色的色带啊，在相机取景的时候也会有。那换了姿势又拍了好多张，画面依旧如故啊，不敢再看了。
这也一度让我们怀疑这台机器是不是出现了问题。但是在第二天我们白天拍照的时候呢，却没有这种情况出现。那小结一下夜景方面啊，那 MX4 呢，在画面的噪点控制啊、亮度啊、曝光等方面表现的都很不错。而魅蓝系列呢，相对于 MX4 的表现也不差多少啊，甚至在白平衡的稳定性方面呢更胜一筹。那至于 MX Pro 的夜景方面呢，则让我们有一些意外啊，很失望。我们希望这真的只是一个个例的问题。继续来看视频拍摄上的表现，由于视频拍摄时光线条件比较差，对手机考验也相当大，最终的表现呢就是现在大家看到的。4台机器当中 MX4 最亮，即使是在最黑的地方也能看到一点画面细节。在最直观的稳定性方面， MX4 和 MX4 Pro 表现明显更好一些，而魅蓝和小米4的画面都有明显的抖动，特别是画面当中灯光的部分。当我们比较剧烈的移动时，魅蓝 Note 和小米4也出现了类似果冻效应的画面撕裂。在画面锐度上 ，MX4 Pro 和小米4细节最锐利丰富，魅蓝 Note 和 MX4 的画面有些涂抹的油画感。最后呢，色彩表现当中，魅蓝 Note 是最接近拍摄环境的，小米4稍稍偏暖一些，而 MX4 和 MX4 Pro 的饱和度都比较低。最后来看一下前置摄像头的表现，4台机器当中呢，魅蓝 Note 虽然亮度比较高，但是广角太小，人已经塞满了整个画面啊。MX4 的亮度最低，影响观感；小米4亮度不错，但画面帧率比较低，不流畅。而 MX4 Pro 终于在亮度、色彩、流畅性等整体上表现最好了。好了，那经过这些场景的测试呢， MX Pro 的影像系统在白天的情况下，它的噪点控制和画面解析力是有明显的优势，但在其他的场景下面，它的表现很不稳定。在一些光线复杂的场景下呢，它比不上自家的主力机型 MX4， 甚至在一些场景的稳定性方面呢，还比不上千元机魅蓝系列。那如果只看这一部分的话，确实印证了一部分网友所说的低端反杀高端。好，那我们也希望魅族呢能够尽快的为 MX Pro 的影像系统进行更新。毕竟呢 MX Pro 有着良好的硬件基础和素质，如果不做优化，太可惜了。那魅族这一代的几款产品电池容量上面差别不大。不过呢，由于 SoC 和屏幕上的不同，使得它们在硬件功耗方面也有一定的区别。那这些区别呢，就体现在电池续航方面了。首先，我们视频1小时 ，MX4 Pro 和 MX4 呢都是消耗12%的电量，而魅蓝系列呢则更省电一点在1小时的游戏测试当中呢，魅蓝系列对比其他两者呢也是省了2%的电量。而在微博、微信、贴吧这些网络应用当中呢，魅蓝系列的耗电量也有着明显的优势。在5小时之后呢 ，MX4 Pro 剩余27%， 3台机器当中垫底 ；MX4 呢剩余31%，稍好一点。魅蓝系列呢，由于测试当中各项的小的优势积累到最后剩余了37%，比 MX4 Pro 足高了10%在充电测试当中，从没电到100%的满电，用相同的魅族充电器和数据线，那魅蓝系列的和 MX4 呢，花了都是2个半小时以上，中规中矩。而 MX4 Pro 呢，只花了2小时11分钟，这也算是对续航的一点弥补吧。好，那由于这几台机器的电池容量差别很小所以呢，影响它们续航呢，就是它们的硬件配置。和我们预想的一样，那性能稍低一些的呢，电池续航反而更好。而 MX Pro 较快的充电时间呢，为它的旗舰身份挽回了一些颜面除了我们本次测试的魅族4台手机之外，魅族在今年的整体战略上也发生了很大的变化，用2个字来概括就是联合。在魅族发布会上，我们不断看到魅族联合众多新兴的智能硬件厂商，将魅族手机作为这些智能硬件的指挥中心，这和雷军推出的小米自有品牌的智能硬件是完全不同的思路。在魅族发布会当中，给我们印象比较深的2家厂商分别是智能手表厂商应趣科技和无人机厂商亿航。
其中，映趣科技所推出的智能腕表因为造型精美并且售价便宜，受到了相当多的关注。那目前呢，映趣科技的手表已经推出了2代啊。有朋友说这款手表在模仿摩托360，其实并不是啊。它的设计思路是传统手表加智能腕带，并不是谷歌所倡导的安卓智能手表。那其手表本身和传统腕表相差不大，不能显示更多的内容。那信息采集呢，都是通过手机端来实现。另外一家与魅族联合的厂商就是亿航。那魅族发布会上演示的是其所推出的 Ghost 无人机。民用无人机技术最近2年非常的火爆啊。Ghost 无人机从设计之初理念就是紧密结合智能手机，所有的操作呢都可以在手机上完成，大幅度降低了数码爱好者接触无人机的门槛。可以看到 Ghost 无人机的体积是比较大的，其抗风能力和稳定性方面表现都不错。那价格上呢 ，Ghost 无人机也比较平易近人了。有了魅族所搭建的平台或者说联盟啊，使得这些新兴的智能硬件厂商可以更加快速的被众多普通用户所熟知。从这一点上说，魅族显然做得更加开放和友好。那作为以音乐播放器起家的魅族品牌呢 ，MX 系列在前几代产品当中还是属于比较小众的。即使是在数码发烧友当中呢，也是属于小而美的产品。而在 MX3 之后，特别是2014年黄章复出之后，风格和战略上进行大幅度改变的魅族品牌的关注度也急速的飙升。而对于2015年的魅族来说呢，更丰富的产品线、更快的产品更新节奏、更开放的软硬件合作的姿态，对于魅族品牌的快速扩张无疑是重要的砝码。另外呢，各自价格段的这几款产品呢，也有各自相当强烈的个性啊。MX Pro 呢，就像一个高冷的女神啊，它的系统优化呢，也像女神的性格一样难以捉摸。相机的优化呢，目前也不大理想。当然，还有一个我最喜欢的就是既能当实体键，又能做指纹识别，还兼有点按返回功能的 Home 按键。它成就了 MX Pro 独特的差异性。如果你环顾整个市场呢 ，MX Pro 的这枚 Home 按键设计是独一无二的，是软硬件结合的典范。那对比之下呢，魅蓝系列则是一个比较实在的邻家女孩啊，系统稳定，相机优秀，续航也很持久啊。那各项相对均衡的表现呢，给人感觉很好相处。当然了，不管3台机器有什么样不同的性格啊，它们最终还是要到消费者的手中来检验。那如果你喜欢尝试各种各样的新功能，觉得金属窄边框啊是手机必有的逼格，而且呢对于价格方面也不是很敏感的话， MX Pro 是可以满足你的需求。特别是优秀的指纹识别 Home 按键设计呢，纵观整个安卓阵营当中都是独树一帜的。如果你对指纹识别不是那么在意的话呢， MX 足够你用了，特别是白色版本颜值很高。如果你的预算有限啊，100块都不肯多给啊，觉得手机够用就好，不需要那么多的逼格，还想买个外观好看啊、大屏幕啊、分辨率高的千元机，那通过我们前面一系列测试呢，魅蓝系列出色的表现值得你去抢。当然了，如果你担心做工方面的问题呢，那我建议你还是去实体店来购买，虽然这会多花一点钱。好了，以上呢就是本期所有的内容了，非常感谢你的全程关注。想看到更多客观真实的数码产品测评呢，你只要搜索科技美学就可以了。也非常欢迎你访问我们的官方网站科技美学 .com， 我们的官方微博科技美学，特别是我们的公众微信，每天呢我都会在这里和你共同的交流。好了，这里是科技美学，我是那言，我们下期再见。我够呛。
不行，因为它往上了。我的，马上要对着楼挡着了。它往后点，就这样呢，我看这样行，这样行，这样行啊，这样行，哎，这样行，这样我得坐下，我操，这样，好，这样行，来吧。啊，这挡上了，哎，你再往后撤，哎，这样，再往上高点，再往高点，哎，正好，好，挡上了，等会儿你再高点，哎，好，再往这边点，再往这边，再往高点，再高点。好，正好，再往这边的，右手，再往右边，哎，再往左边，再往高点，再往这边，好，再往高一点。而2014年在黄章复出之后呢，弗莱明的风格也发生了转变，不再像之前那么高冷的说就这么用，不喜欢就，而是更加亲切的对用户说：“哎呦，你喜欢这个功能啊？好，我们马上就加。哎呦，您喜欢这个功能啊？我们马上就加上。哎呦，您喜欢这个功能啊？我们马上就加上。哎呦，您喜欢这个功能啊？我们马上就加上。哎呦，您喜欢这个功能啊？可以呀。哟，您喜欢这个功能啊？我们马上就加上。哟，您喜欢这个功能啊？可以呀，我们马上就加上。哟，您喜欢这个功能啊？可以呀，我们马上就加上。